谢谢谢谢敬赏，我觉得我今天赚很多哎哦，给两个这个电电厅最帅的哈、最有魅力的那个男士啊、为我开场，还开了两次，所以我觉得我哎就幸运的哈，阿妈就幸福哎，多谢你啊！今天的电脑哎，应该是不晓得是阿西的关系还是我那个视讯是卡的。哦，视讯是卡的，也不知道到底是要开还是不要开。不过很幸运哦，我觉得今天让洛哥哥还有我们的那个敬赏帮我开场哦，真的很不好意思。那个我探金锥哈，哎，有史以来第一次有这样子，哦，赚很多。好，谢谢。那先带来这一首孙淑媚的《流星雨》。等一下呢，我唱几首阿宏哥哥他想要听的歌，就是应该有十年了吧。嗯，真的啊，就卡住了，因为我现在音乐已经出来了，可是我的 MV 还没有出来。你在这里干嘛？嘿，就是那个 MV 还没有出来，真受不了这种视讯，它很卡，是到底是什么原因？可能是要问一下吧，阿西的问题。我应该已经走来到家，伊到底啊，卡住了。难的未来，阮的爱
心的安排在生活的几颗，耐心的等待在胸口的几颗。讲一个笑话，有一天呢，上帝有一天亚当就去问那个上帝啊，就说，哇，上帝啊，你怎么可以把它造的把它打造的这么美丽动人？那这个时候呢，上帝就说，那是因为为了要让你注意它。啊，这个亚当又问啊，那你为什么要把它创造的如此温柔？那上帝就说啊，那是为了要让你爱他啊。那亚当呢，想一想又问，那你为什么把他造得这么笨呢？他是说谁你知道吗？亚当跟那个夏娃，他现在讲的是说，为什么上帝你要把夏娃把他打造得这么笨呢？上帝回答说，那是为了让你更爱他。我讲完了，不可以打我。哎，这一首的音乐很小声哦，那我换一首好了。这一首，这个音乐这么小声，快乐出旁，一点点嘛就好，嘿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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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今日是快乐的出旁边，武汉的海洋啊，欢喜出旁的日子，绿色的地平线，青色的海水。Come on, Maya, come on, Maya, come on, Maya, 飞来一路顺风念歌词，水的声响念送阮快乐的翅膀啊。这个音乐好小声哦，谢谢。其实我今天是被临时抓上来的，然后我就想说，阿红哥哥就传了这些歌给我，哎，要不然我就来把他叫一叫好了，嗨一嗨。亲爱的朋友啊，真难离，爸爸哟，妈妈哟，我的声陪行给你，暂时的分离，请你别怪伊。Come on, Maya, come on, Maya, come on, Maya, 陪来一路顺风念歌词。我爸的幸福心情，快乐的翅膀啊！兴奋台语我袂晓念，兴奋台语想要念，小等一下给我教一下，兴奋的台语。他写信，因为我不大会念，我不大会讲台语。天连海，海连天，几千里，清凉的海风啊，照阮出旁的日子，迷人的海洋，无过花心香味。Come on, Maya, come on, Maya, come on, Maya, 陪咱一路顺风念歌词，手弹着轻松吉他，快乐的
自拍、啊、问题是直接翻我也不会啊，拼婚是这样念吗？拼婚好像不对是哦，拼婚拼婚的心情哦。啊，这首叫做爱情的酒哈，陈小云爱情的酒，真的是阿红哥哥。谢谢管妹。无情路，走较勇，一去无。可比阮孤单的红，人讲爱情亲像老酒吃芬芳，为何阮那饮落后心情袂轻松？只可我这歌词袂晓念，若是原本阮就无酒量。爱情的酒，只有甲欠阮悲伤。不用哦，我这里有。无情路，走太远，一去无影踪。当阮到大可比花蕊望春风，可比。君孤单的风，人讲爱情亲像老酒吃芬芳，为何阮那饮落后心情袂轻松？这句我就不会念了。也是原本阮就无酒量。情的酒，只有甲甜阮悲伤。这是陈小云的版啊，那个阿迷的版，他是用那个，我都袂晓念台语啊。我是专工唱给你听，这不是我的歌路。走他乡，一去无影踪。当阮孤单，单可比花蕊望春风，可比离分孤单的河。后心情袂轻松，这敢是阮旁过无够，也是缘分阮着无酒量。爱情的酒，只有甲欠阮悲伤。哎，这个很难唱哎。这个台语很难念呢，你到底在外感受？
哦，我学一首台语歌最少要唱100遍以上，叫你大概咬字清楚哈。啊，所以这是为着阿宏哥哥在唱这种不是外挂的歌。嗯这不是外挂的歌，就是我那种硬嘎的歌，我比较啊。细汉，你对我讲过，是非爱分明，人情黑白，点在一个无情现实的社会，事事就爱看相思，阿妈妈。你到底话拢有听？人生的路途，阮步步小心行。妈妈，昨夜你袂记对我讲，爱情的路这歹不能开视讯，因为会累个。自细汉，你对我讲过，是非爱分明，人情黑白。点在一个无情现实的社会，事事就爱看相思。阿妈妈，你交代的话拢有听？人生的路途，阮步步小心行。妈妈，怎样你袂记得？我讲，爱情的路这歹行，啊，害我为情心痛疼。有时候也是因为你习惯那个版本啊，因为我们唱歌的时候，有时候你会比较习惯你自己习惯唱的那个版本。阿妈妈，你交代的话拢有听？人生的路途，阮步步小心行。妈妈，昨夜你袂记得？爱情的路这么难行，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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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真爱已经受打磨，爱我
用那种演奏版的，就是那种我是用那个 MTV 版的，所以是不一样。我这是原版带啊，他那个是演奏版的，就是一般外面那种演奏的啊。因为你听那个习惯了，可能你要刚开始要唱这个，可能也不是很习惯。谁人不爱做人，只是天光了晚，较细的梦也会醒。谁人不爱有痴情，若是甘愿看破，较痛的心也会麻痹。啊
这个我们唱歌有时候很，我以前唱的时候我非常习惯那种在卡拉 OK 唱那种版本，那唱了那个版本之后刚开始回来唱这种原版带、哦、很不习惯，那也习惯唱现场的，就是有乐队老师伴奏的那种歌曲，因为你那种乐器像那样子在演奏的方式哈、哦、它可以就是说它可以比较随性也比较即兴哈、哦、那老师哈、哦、那当时我拿出去请问是他那老师他有当时的他不会听你的啊，所以哈、哦、你要把给老师那个keyboard 老师，你袂使甲伊得罪无，伊就后壁甲你找。啊，你也有迄个功力，伊后壁甲你找，你阁有法多唱。啊，迄嘛袂歹算啦吼。不过一般时候是不会啦吼。一般时候老师，但是有的老师伊就是安尼，伊就是我的版本我要奏这样，你要配合我吼。也是蛮好玩的吼。所以我觉得唱歌是一件很快乐的事情，就是当你心情不好的时候你可以唱，当你心情很好的时候你也可以唱，当你喜怒哀乐都可以唱哈、哦、所以那个音乐哈、哦、陪伴我们一辈子哈、哦、希望大家都一起来爱台湾爱台语歌，哎兴奋兴奋的心情，兴奋的心情心情不好唱爱歌啊，因为那个它可以疏解你的情绪啊，啊，像我们家多多过世的时候，我就唱了好多为了要纪念他的歌，然后要抒发我的心情，我连续唱了20首那个很从来没有哀过的歌，也不是没有哀过，就是比较少唱的歌啊，然后就把它唱一唱，然后20首唱完之后，然后我就谢谢大家。陪我听完了这样子的歌，然后心情就变好了，连续唱20首哦哈，你不能停，真的。所以唱歌我觉得每一个人他的声音都可以来表现歌曲，每一个人都有他唱歌的味道，不同的诠释，那个声线不一样，唱出来的那一种感觉也不一样。女人心像风中的蜡烛，秋风微微啊，秀尽痴情。月光影在闪烁，黄昏变心。女人啊，无言是美德。女人心像风中的蜡烛，秋风微微啊，秀尽打球。天顶啊，在闪电，黄昏变心，女人啊。安奈是欺骗，天生温柔啊，是女人的本性。街灯遐烧啊，是男人的选择。风中的蜡烛，心碎流红泪，无人看见。
女人啊，安奈失去平天生有啊，是女人的本性，该当疼惜啊，是男人的选择，风中的那只心碎流红泪，无人看见，无人来安慰。啊，风中的那只心慌慌的认真，谁人来解围？阮将分别交给伊。风中的那只心碎流。考公务人员吗？不知道哎、欸。谢谢大家。哇，时间过得好快哦，已经8:50了。喂，阿公出来了。时间来弹，唱着日本时代的歌。阿公的眠床下，放着一双旧衬衫。三不五时穿来行，行到门口听是世界间。
早的时代，阮家的迄个阿公的眠床卡吼，拢有当时会唱鸟曲。那个眠床卡有鸟曲很恐怖，所以我觉得那个是很恐怖的一个地方。因为我最惊迄个，我最惊迄个鸟曲，所以我就哈。哎，这是什么歌？我哪有这种歌啊？哦，怎么会跑这首歌出来？好好好，还要再调大吗？心爱的事，无人通知呀。对阮求婚，当时两个兄哦。一个对着事业真打拼，一个英俊好一有名声。两个拢是真心对待阮，两栋好对着伊的龙卷路。阮心内想着伊矛盾，应该怎样心肝乱纷纷。好啊，再唱一段就好啊。这种歌，说实在的，我要唱一首歌，我要来唱一首歌，唱这首歌，较高追小看。小时候只怕老爸和鬼，我怕老鼠。阿嫩阿谦一棵葡萄树，阿嫩阿嫩绿的刚发芽，火鸟背着那重重的壳呀，一步一步地往上爬。阿树阿上两只花泥鸟，阿西阿西哈哈在笑他。葡萄成熟还早得很呀，现在上来干什么？阿黄阿黄梨儿不要笑，等我爬上它就成熟了。唱门蛙呢有这歌曲不？唱门蛙呢有这歌曲不？好啊，高水一束仔就好啊，袂使伤久吼。嘿，即卖时间来到8:56分。好，这首歌最后一首哈。我拄只，我这首刚好唱过，我是唱多一首。人生哦，简单就好。一人脚步点点行，走向不知的未来啊。沿路的月亮我偷偷看，照着一个不顾的人影。一路上暗提醒我，这首歌我忘记怎么唱了，这个台语我都不会念，这什么这个台语我不会念，换一首。太难了，我以后唱台语真一组啊，唱这好啊。没关系，我可以自己做 ending， 如果你要帮我做 ending 上来吧。我今天包办了三个男人，我是觉得我怎么那么幸福，我一个人有三个男人帮我开场跟那个结束，如果连詹姆士上来就是三个。第一个是洛哥哥，然后第二个我们请了那个晋桑，然后接下来就是请了詹姆士哈、哦、所以我觉得我艳福不浅吗？我应该是这样说吗？还是说我应该是要晚上睡觉的时候要非常开心的在躲在棉被里面一直笑不停，是要这样子吗？ OK， 谢谢大家。